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好吃的番茄，真是太好了。在番茄季节制作罐子，一升的罐子需要一公斤西红柿，首先洗西红柿，将玻璃罐子和橡胶密封圈煮沸十分钟，已进行灭菌。拿出它们，在锅子放置一个网格或时装块，以防止罐子在煮沸时破裂。如果要制作不带皮的番茄罐，将其切表面上成十字形，浸入它们在沸水中30秒钟，然后放它们在冷水中5分钟。皮很容易脱落，我喜欢保留番茄皮，会抗氧化剂和番茄红酒的好处。去除坚硬的部分，并切它们成小块，把它们放在罐子里，充分按压以除去空气，以在灭菌过程中防止罐子浮在表面上。再接入番茄块以装满罐子，再按一次，不要填满边缘，保留约3厘米。加入半茶匙盐，用纸巾擦罐子的边缘，将密封圈放在盖子上，关闭罐子，将罐子放入锅中，将它们割开，以免皮纸碰撞。您也可以用毛巾包管它们。加冷水，罐子应在灭菌过程中浸没，让水超过3厘米，盖上盖子，加热，开始沸腾时要灭菌一小时，关掉火，让罐子在水中冷却过夜。第二天，将它们从锅中取出，
榨干它们。检查每个罐子是否密封良好。如果可以容易打开它，罐子没有灭菌。将罐子放在柜子里，您可以保留它们一年。当要使用番茄时，打开锁定，然后拉橡胶，您会听到空气的声音。在冬天，在炒菜食物、汤或比萨比中，想用泄气接着西红柿。感谢您收看并分享的食谱，再见。